38岁港星钟嘉欣四月宣布怀三胎，今天在 IG 晒出一组宝宝的照片，开心表示终于是一家五口。而他也透露宝宝的名字是 Annika Linda Leon。其中一张照片中，钟嘉欣亲吻闭眼熟睡的小女儿，另一张则是一家五口的手握在一起，幸福满意。他也为没有更早公布而向大家道歉，理由是在这个特别的时刻，一定要全家到齐才有意义。